氧气面罩突然洒了下来，把旅客跟机组人员吓出一身冷汗。这架上海航空编号 FM9340班机预定从南宁飞往上海，却在半路因为增压系统故障，导致这种紧张局面。 飞行的途中，氧气面罩释放，被降在长沙黄花机场，乘客被吓掉半条命。幸好落地之后，经过机组人员确认，人机都没有大碍，并且在下午3点左右重新起飞，顺利抵达上海。当时不少乘客拍下手中的氧气照，仍旧心有余悸。只是短短1周之内，中国大陆可有2架客机不约而同遭逢劫难。7月6号，江苏徐州遭遇了大风天气，观音机场内的一个飞机被大风吹得机身发生了 偏移，机体还没能连接空桥，马上就传出机身偏移。根据塔台单位表示，当时跑道风速一度达每秒22公尺。幸好当时旅客还没上飞机，在上头的机组人员也没人受伤。航班延误将近4小时之后，依旧顺利起飞，2起意外事故最终平安收尾。3立新闻邓报道。